一位肇庆大哥的奔驰 B200方向机异响，11年的车到现在才行驶了8万公里，打方向出现异响的声音。今天看我们如何把陪伴大哥12年的爱车修复回去。就是这里的间隙太大，导致咯噔咯噔声。大哥说走高速的时候方向盘抖得厉害，在当地修理厂和4公子店检查，被告知需要更换一套新的方向机，还说全世界没有地方可以修这个。奔驰大哥之前刷到过我们的维修视频，联系咨询后台客服后，直接从肇庆开了100多公里过来找我们维修。我们的维修费用需要4公子店的1/15。大多数的车主大哥遇到方向机异响等问题，找不到地方检查维修，无奈只能更换。虽说是省时省力，但是车主往往需要多付出成倍的价格作为代价。如果你认可能修则修的原则，可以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手艺人嘛。换下来的原车方向机被人回收，送到做翻新的工厂，翻新后又被车主大哥高价买回去，白白花了中间一大笔费用，我都替车主们心疼。将有卡顿和有间隙的配件全部更换，这样就解决了间隙大有异响、方向沉不回味等问题了。仔细听，已经没有异响的声音了。如果今天有缘刷到这个视频，可以麻烦你伸出发财的手，给手艺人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支持一下普通的手艺人。